我身高1米73，想吃西瓜了，敢不敢来云南送我个西瓜？敢来让你亲一口。哇，美女，出发！油箱加满。喂，我是罗九，我现在已经到达你发位置这儿了，你在哪儿呢？啊，行，你先忙着，我待会儿过去找你。行行行，好，再见。咱们先等会儿他啊。Hello， 我来了。哇，罗九真的来了。啊，必须来啊。玩真真实。我就开个玩笑，直接请这一杯进来。必须来啊，我过来给你送西瓜了，给。哇。那先放地下吧。高速开车开了好久，然后那个你们这个城市很漂亮，你也长得很漂亮。哇，你身材这么好吗？有男朋友吗？没有啊。那挺好的啊。你不是还让我亲你一口呀？亲哪儿呀？那来呗。你是不是反悔了你？那就来吧。干嘛？我还是那句话。那年我双手插兜，不知道什么叫做对手。